不看到我们现在来到哪里嘞？台中钢铁站啦！今天呢，我们要来台中的雅诗兰黛见粉丝哦，是非常的期待嘞。之前听说台中的粉丝超热情，对，敲碗一直叫我们来，一早就有粉丝发动了。我还在台北的时候就很标记说我来等你们喽，才中午而已哦，希望有人，拜托拜托，就那两个，就那两个。我们现在要去搭计程车，赶场的感觉。星光三月中港店哦，分两台。我坐前方，坐前面。大哥你好，星光三月中港店。大姐，大姐。哦，大姐你好，不好意思，我没有仔细看。抱歉，我先上，两百。我们现在到星光三月了，刚刚我们经纪人跟我们说，叫我们先不要过去。好像已经有人在等，谢谢大家。我们现在在边边这边等待人家来接我们。你这样其实超明显的，你知道吗？就是您本人。抱歉，那我这样更明显。最明显。是您本人。保护珊珊吗？怎么了？据说刚刚他们看到珊珊就暴动，你知道吗？珊珊很红。很红耶，还以为是我。我决定先出来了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雅诗兰黛的全国彩妆师，我是拉拉。让他们感受一下你们台中人的热情，好不好？上一次台北哦，已经挤爆一楼的楼面。喜欢小吴的嘞？我们问一个最重要的问题：喜欢雅诗兰黛的呢？不行，这样不行。真赚到，超近距离看一下他的黑眼圈，黑眼圈。不要快点看他的毛孔，看他的毛孔，快点。不要让我难堪。第一个东西拿出来的是什么？小棕瓶。这是什么？来到雅诗兰黛就想到什么？小棕瓶。我好喜欢这种感觉。小棕瓶全新升级之外，干燥、暗沉、蜡黄、毛孔、痘痘、油性、起水，全部都可以解决。它全部都有。有这么夸张吗？真的。你可以救他吗？自体。生胶原蛋白的水枪呢？水枪，老师你啦，你们自己带蜡的。上次呢，老师就拿着他们柜上那个小小的，就拿出来秀一下。抱歉，抱歉，这什么丢脸的东西、啊？不是，雅诗兰黛是一个优雅的品牌。然后我就自从家里面找到这个。来来来，我现在要直接喷上去，你们可以看一下爱女兽。让你的脸上形成一个保湿磁铁，24小时呵护着你，比男朋友还重要。Oh my god！ 男友有需要小棕瓶吗？需要小棕瓶。适合一的这一支润色式底乳，亚洲最强。为什么？因为它用防水。我等一下要来做一个测试。老师会准备那个洗脸的吗？它这瓶真的非常非常厉害。当初我们有一支影片拍这个，听说我们一拍之后柜上缺货。真的是缺货，超满。有问题想要问的。他叫一定要配，应该配。我本来要问粉丝的，他都没有礼物了。啊，抱歉，没关系，我这边先丢了。哈哈哈哈哈！狮子君。因为雅诗兰黛的粉丝酒呢，就是蝉联全世界冠军，已经至少5年以上。等一下，我们一样也是会采举手制，就不是前排了，好吧？我们直接让全场的粉丝都有喷他喷射。你们在家也可以这样子完成，因为我是用的是美妆蛋。可以进去一下，我们悠悠只有你了。超大感！雅诗兰黛一直都有一款气垫，非常的好用。悠悠已经快要恢复成正常的悠悠了，大家最期待的时刻就要看。海带拳呐、啊，会玩吗？上来可以点名，我们就是那种坐台小姐，就是那种。大家可以叫我微微啦。数到三，然后1、2、3就举哦，还没来。不要玩他们啦！练习，准备了哦！1、2、3！他说要喊雅诗兰黛，我先示范一次。雅诗兰黛！有人受伤了吗？吓疯了吗？
怎么了？表单游戏最烂的，你选吧。好难选，拿剪刀布。还没说好不好？海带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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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海带。说了，抱歉，输的那个人是要被喷水。如果说你赢我，你也可以喷我啊。可是你输了。对啊。我看是谁要帮你血耻的、啊。全部挑战他。你好幼稚哦，抱歉。好大呀，好大呀！哇哇哇 ！Oh my god！ 我们真的很强耶，我们是游戏团队。海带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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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海感谢所有的粉丝留到最后，我们雅诗兰黛也不会亏待大家，特别针对小吴粉丝的组合，只要你买粉丝就先送你三颗美妆蛋，两件有兴趣的话，这个烧钱不足包直接送给你。最后，真的非常感谢大家愿意今天拨空来看我们，我们真的也非常开心。然后我们今天来个大合照好不好？我们是真的会喷你，我没有客气哦，我谁管你们是谁啊？举手，谢谢，可以，快点，快点，快点。